大家好，我是维玲阿姨。今天我们来做日式轻乳酪蛋糕。这个轻乳酪蛋糕的口感比较接近舒芙蕾的口感，所以它非常的轻柔，非常的入口即化，真的是非常的好吃。其实呢，日式轻乳酪蛋糕呢是一款比较难搞的蛋糕。很多人会提到做这一款蛋糕呢，的重点是你蛋白只能达到湿性发泡，然后呢你要使用水浴法。比较少人提到蛋黄的浓稠度，过于稀的蛋黄糊的会很难与蛋白霜结合，所以你会长期一直搅拌，然后造成它消泡分层等等。所以你有2个方法，一个呢是保持这个蛋黄糊在加入蛋白之前，它的温度是大约40度左右。还有第2个方法呢，就是你把蛋黄糊呢，加入 cheese 加入面粉之后呢，放到冰箱去冷藏，一样也可以提高它的浓稠度哦。当然还是有一些小地方要注意，我们一个一个步骤来慢慢的做，你一定会成功。我们先来加温水，准备等一下融化我们的奶酪。趁着这个水在加温的时候呢，我们来分蛋，以及我们要先预热烤箱200度。水烧开之后呢，我们把火关掉，然后利用它的余温呢，我们把这个奶油乳酪，还有奶油，还有牛奶，全部都加进去里头搅拌，再加入一点点的盐。还有大概10 cc 的蜂蜜，增加风味。这个时候面糊的温度大概是60度左右，我们加入蛋黄，搅拌均匀。加入过筛的面粉，搅拌到没有大的颗粒。这时候面糊的温度已经降到50几度，我们可以过筛，让这个面糊能够更细致。利用锅子里剩下的余温，我们来保持这个面糊能够维持在40度左右。注意要防止面糊变得干燥，所以可以盖上一个保鲜膜。我会先用高速把蛋清打到粗性发泡，放入一些柠檬汁，不但可以稳定蛋白的打发，也可以增加cheesecake 的风味。分3次加入细砂糖，用低速把它打到湿性发泡。制作日式轻乳酪蛋糕，一定不能把蛋白打得太发，只能够打到湿性发泡，不然的话，你的蛋糕非常容易开裂。其实这样子就差不多了，湿性发泡。然后你还有一个这样小弯钩。刚打好的蛋白呢，它比较紧实，所以你可以用手动的打蛋器呢，稍微搅拌一下，让它更滑顺，更容易搅拌。我们可以检查一下，现在这个蛋黄糊呢，就是维持在40度左右。我们现在来和蛋白一起拌匀。搅拌的时候呢，就是顺着这个碗的周围呢，把蛋黄糊和蛋白混合在一起，手法一定要非常的轻柔，不然会消泡。
搅拌的手法呢和戚风蛋糕类似。如果是新手的话，可以看戚风蛋糕新手篇，我会把影片连接在上方。模具最好是使用这种固底的，不然的话，你外面一定要包一层厚厚的锡箔纸，防止水分进入。然后你也要铺上这个油布或者是油纸。还要提醒大家，蛋糕呢就8分满就可以了，如果太高的话，蛋糕也是会开裂。刚刚有提到，轻乳酪蛋糕呢必须要使用水浴法。这个水呢最好是冷水，因为你不希望这个底部的温度呢上升太快，如果上升太快呢，那蛋糕整个上升非常的快，它就很容易开裂。烤箱的温度呢，对乳酪蛋糕成败呢是非常的关键。我们先用200度呢烤20分钟，而且你烤箱一定要有分上火和下火。如果是风扇烤箱没有上火的话，说实在就不太合适做这一款的蛋糕。20分钟之后呢，乳酪蛋糕的颜色就已经非常漂亮了。这时候呢，你要打开你的烤箱1分钟，然后呢，让它急速的降温，然后把你的烤箱温度呢调到110，再烤50分钟。烤好的蛋糕呢，先不要拿出烤箱，让它在烤箱里继续焖30分钟。可以看出来，这个乳酪蛋糕呢，非常的轻柔，在模子里还会这样晃动，真的很诱人哦。同时呢，我也做了另一个轻乳酪蛋糕，这个的蛋黄糊呢是放到冰箱里头，我想来做一个比较。我觉得呢，这2种蛋黄糊温度做出来的乳酪蛋糕呢差别不大，它没有像圆形的乳酪蛋糕这样抖动，但也有可能是因为它的体积没有那么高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它似乎有一些比较大一点的气泡，但是差别真的不大。所以呢，你可以选择合适自己的方式，可以把乳酪蛋糕呢先放到冰箱里冷藏1个晚上，隔一天再享用，口感会更好。真的是入口即化哦，非常的好吃，非常的绵密。跟着视频一步一步的来做，你的蛋糕一定不开裂、不缩腰，入口即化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请帮我点赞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你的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